太阳，你有听过甘草止咳药水吗？有啊，大家都有听过吧？那是台湾人共同回忆耶。那你知道他小朋友其实是不能喝的吗？为什么印象中小时候都有喝？真的假的？我印象中啊，那你还好险还活到现在？为什么？因为其实这个甘草止咳水啊，我们一般医生常开就是分为止咳跟化痰。对，我们常看到的这个黑药水是它止咳能力很好，没错，但是它的主要成分其实是由鸦片去衍生出来的。鸦片，对，那所以它长期过量使用的话，它有可能会造成这个呼吸抑制，然后甚至成瘾性，所以小朋友是不建议使用的。呼吸抑制是怎么样？就是你会喘不过气。甘草止咳水在安全性上呢是不建议12岁以下的小朋友使用。12岁以下。对对对。那这样子12岁以下的小朋友，如果他有一些咳嗽的问题啊，他去药局要建议买什么？如果是12岁以下的小朋友，你一样想要让他喝这个糖浆的话呢，甚至是这个黑药水的话，它其实有一个很类似的叫做镇咳祛痰液，那也是很多的医院诊所也是会常开的啦。明白。所以大家如果真的家里有小朋友要止咳的话，一定要慎选，问药师啦，去药局问一下药师。对，问药师、问医生都是比较好的方法。不要乱喝。对，没错。